己辛辛苦苦40幾年嘅冇晒，唔係錢嘅問題，將來點唔敢諗啦，冇諗。從來都不理解，何時開始喜歡相親相克相害？權力越大越暴力越難被按耐，人性逐漸被掩蓋。看看這個壯闊美麗的海，其實大自然為人類悉心的灌溉，但又被人類謀奪肆意傷害，幾多綠葉都不再。一路都拖慢，新聞講話差唔多。警鐘問過啦，打咗玻璃撳都冇用，因為剪咗逆風水出嗰條紅色線咧。再多估計，卻總躲不過人話。用眼睛觀看吧，遍野開花，用耳朵聽一聽那些呼喊。文明如光速進化，但留不起這個家。若戰火不間斷，仇恨種下恐懼貪婪，內心一刻千鈞一髮，窮人的薔薇一剎那，萬家燈火都變色。平凡人民要怎麼拯救？戰鬥的雙手用眼淚祈求，沒法換來時日倒流，窮得只剩溫柔，能安好歸家沒重傷，已經很足夠。剩呼吸一口都必須抖擻，不死場又無限宇宙，沒轉色可仰望懸空星星，沒遠征可細達情有少勁，最怕無辜的孩兒，就連呼吸也要不起，重要嗎？爭勝後同是輸家，奮力糾纏，盡管犧牲，只當稱霸，退換的劍牙怎看法？